刺眼的白光一闪而过，丑陋的大猩猩突然变成了一位全裸的大美女，抱住了程一的大腿，大声喊着要成为程一的老婆。程一虽然现在看起来风度翩翩，但在穿越之前，他其实是个地地道道的宅男，不仅人土肥圆，还有股难闻的狐臭，每天都是被孤立、被同学欺负的惨淡校园生活。又是一天，程一依旧过着被欺负的日子。就在此时，学校的广播突然传来一条消息，消息的意思是神将邀请所有人参加一个游戏。接着他命令所有同学回到座位，只有程一还趴在地上，他们将被选为勇者。神将把所有人都传送到另一个世界，见过单独穿越的，见过小团队穿越的，但像这样大规模集体穿越还是头一遭。神确实很仁慈，他们不仅可以自选性别和技能，甚至可以组队，但看在程一在班里的地位，估计他很难找到队友。果不其然，10分钟后，同学们已经开始组队，只有程一没人搭理，甚至被一个男同学拒绝了，又对程一进行了一番嘲讽。因为程一的所有属性都很差，运气也是差到极点，程一因此感到非常沮丧。广播再次响起，传送开始了。一瞬间，所有同学都消失了，只有程一还孤单一人留在原地。最后，连神都看不下去了，于是给了他一个特权，然后也把他传送到了异世界。只不过，同学们都被传送到了中心广场，而程一却被传送到了荒野。不知不觉间已经过去了5天，程一在荒野挣扎了5天，几乎要饿死了。正巧看到一只肥鹿经过，正想出手，一阵风声让他一惊，赶紧抱头认错。抬起头来的时候，发现前面有个巨大的果子，一查是个进化果实。他虽然不懂进化是啥意思，但实在是太饿了，饿极了吃啥都行，就算难吃也能填饱肚子。吃完后体内传来进化开始的提示，程一看自己没啥变化，也就没多在意，然后继续找吃的。突然发现自己被猴子围观，地上还有他刚吃的果核，发现这些猴子级别都达到120级，自己1级，这打起来怎么赢？正当他要逃跑的时候，猴子们突然走了，真是运气归零的体现。程一趁机把果核和其他道具收起来，连地上的恢复谁也没放过。后来他只要看到能吃的，就先想着塞饱肚子，连带问号的蘑菇都吃，结果中了毒，想着死前再疯狂一下，紧急情况下把剩下的进化果实吃了，没想到毒素突然解了，还获得了抗毒技能。程一后悔莫及，懊恼自己没留着以备不时之需，正在后悔中突然感觉到升级，心里一阵高兴。还没高兴完，背后一只猴子突然攻击他，程一顾不得疼痛，赶紧喝下恢复水，立刻感觉好多了。但120级的猴子不是省油的灯，对着只有1级的程一就开始狠狠的摩擦。程一以为自己要完蛋了，结果身上的狐臭反而救了他一命。猴子一靠近就被熏得直咳嗽，地上还掉了不少好东西，技能卡碰一下就能用，还捡到一本猴子技能的书。程一居然能看懂这书，难不成这是老天给的福利？想明白之前，身体里又传来进化的声音，程一痛得直叫，疼得他直打滚，直接晕了过去。醒来时发现自己帅了一大圈，由胖子变成了帅哥，魔性值一下提升了1000，幸福感爆棚。但这种进化还有10次，也就是说程一还得熬过9次这样的疼。最受不了的是等级还是1，程一一点都不想玩了。5个月后，程一轻轻松松打败300级的狼兽，又享受了一次身体的舒爽。表面上等级没变，但魔性值都提高了，最后一次进化就完成了。正在庆祝，发现自己被猴子围了，天上掉下一只粉色大猩猩，程一被他的体型吓了一跳。大猩猩二话不说，直接来挑战程一，旁边的猴子也不插手。程一想拒绝，大猩猩根本不给他机会，程一只能先看看他等级，一看吓了一大跳，对方居然700多级，这怎么打？程一只能考虑逃跑，还没反应过来，大猩猩一拳打来，直接把地面打碎。看到程一躲开了，大猩猩脸红了。程一看看大猩猩，忍不住了，对大猩猩来了个飞踢，瞬移到程一面前，开始戏弄程一，一记重拳直接打来，把程一打飞好远。大猩猩看程一还没挂，又冲上来自我介绍说自己叫沙利基。程一受不了了，大猩猩竟然有个美少女的名字，又挥爪子来一下，结果没打到大猩猩，大猩猩跳到空中，借掉落势头冲向程一，地面一阵震动，程一以为自己被砸死了，结果毫发无损。程一掏出把短刀，减少用魔力，还能强化魔法技能。程一左手一挥，一道水柱从天而降，没想到完大了，水柱砸到自己头上，大猩猩都看不下去了，直接又是一拳。程一吐出老血，这时才想起拿手技巧，就是自己的体香，放下所有防御，放松状态，专心散发体香。看着拳头靠近，程一以为自己玩完，没想到情况大逆转，大猩猩居然迷上了程一的体香，没再说什么，直接抱起程一准备回洞房，把程一抓回树洞，开始对程一各种照顾，亲手做饭，还做了新衣服给程一。程一差点感动哭，简直是好妻子好妈妈。但程一还是清醒的，毕竟人心不同道，更何况是只大猩猩。
表面上接受好意，心里琢磨怎么逃离。大猩猩连外出狩猎也得带着程一一起，哪知一转身正好撞见一只蜘蛛怪，吓得程一差点变形。沙利基也尖叫起来，马上护着程一，一拳把蜘蛛怪打飞了，然后马上关心程一。程一有点尴尬，他一直在想逃跑的事，沙利基却是真心关心他。俩人回到树洞，沙利基忽然问起进化果实，程一心虚的咽了口水，想起自己偷吃的进化果实，程一摇头装糊涂。沙利基说自己吃了10颗，再吃第11颗就会死，本来是留给未来老公的10颗，结果被人偷了。沙利基发誓要找出小偷，程一心里咯噔一下，想着坦白从宽，他告诉沙利基是他偷的，沙利基只是淡淡一句原来是这样，程一有点傻眼。沙利基说这就是缘分，果实原本就是要给未来老公的，现在被程一吃了，他正打算和程一结婚，程一赶紧摆手拒绝。沙利基知道不能急，决定外出狩猎。程一知道他要出去，眼睛一亮，觉得逃跑的机会来了。程一二话不说就跑，刚享受到自由的空气，还没跑多远，沙利基就追上来了，像是要提醒程一前面有危险，马上就要追上，但程一不给他机会，直接就跑，用瞬移把沙利基甩开。程一气喘吁吁的到了山洞前，洞看着有点吓人，有点不想进去，但没办法，沙利基快追上来了，程一只能硬着头皮往山洞里跑，用力推开山洞的大门，里面竟然有个会说话的骷髅。程一一头雾水，还是先看看这家伙的等级吧。本想不去看，结果一看吓了一跳，没想到这家伙的等级竟然有1500，比大猩猩还要高出1倍。作为第一个踏进这山洞的人类，程一决定不放过这次机会。对方一个闪现出现在程一背后，剑尖直指程一的胸膛。程一被等级差距吓傻了，闭上眼睛等死。这时大猩猩突然跳出来，挡在程一前面，帮程一挡下了这一剑。程一抓住大猩猩问他为什么要救他，程一终于叫出了大猩猩的名字。大猩猩听了非常开心，骷髅王刚才那一剑几乎要了大猩猩的命，能坚持到现在全靠身体的强悍，但也撑不了多久了。大猩猩之所以舍身，是因为喜欢程一的善良，和程一在一起的日子很快乐。程一感动的眼泪都掉下来了。大猩猩临死前想看程一笑一笑，程一满足了他的愿望。大猩猩慢慢闭上眼睛。骷髅王嘲笑大猩猩对程一的感情真无聊。程一听这话顿时怒了，不管对方的等级有多高，他都要为大猩猩报仇。程一掏出所有装备，使用了这些天学到的所有技能，在主角光环的加持下，等级1的程一打败了1500级的骷髅王。难道这就是爱的力量？骷髅王在程一最后一波攻击中也得到了解脱，化作了一个普通人类，身边还有他深爱的女人。原来骷髅王也曾是堂堂正正的人，作为曾经的强者，他曾统治过暗黑贵族，赢得了人们的崇拜和敬仰。国王嫉妒加上算计，还有老婆的背叛，只留女仆一直陪伴左右。女仆遇害之后，他就搬进了山洞里，守着心爱人的骸骨，直到程一将他打败，终于得以解脱。程一看到大猩猩身上的白光，以为他要消失了，想在大猩猩消散前听听他的表白，还亲了他最后一次。想不到一吻之下，大猩猩竟然完成了最后的进化。白光消散后，大猩猩变成了美少女。程一看得鼻血直流，之前是感激，现在是真爱，现在这是彻底的真爱了。这么美的老婆怎能不爱？美女老婆到手，接下来就该庆祝了。不得不说，骷髅王爆的装备真不少，各种技能全有，甚至帮程一完成了最后一次进化。进化后的程一瞬间变大师兄，连沙利基看了都脸红，说以后要跟着程一。程一这下放心了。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一只穿着吉鞋的小山羊突然出现，他说自己是迷宫的管理者。自我介绍完毕，看着程一之前的囧样笑个不停，程一差点冲上去打他，被沙利基拉住了。小山羊的来意不只是来笑话程一，其实是来送通关奖励的。一挥手，一颗进化果实的种子出现在程一手里，还给了他们一套旅行服。之后他们俩被传送出了山洞，出现在森林外。离开副本之后，程一带着沙利基去新手村，因为他俩一个是穿越者，一个是从大猩猩进化来的美少女，目前还是新手，所以得去镇上的工会注册一下。路上碰到一只史莱姆，程一一招定住，意外的发现连最弱的史莱姆等级都有88级，而作为主角的程一只有1级。看到史莱姆冲过来，程一瞬间来了火，掏出了武器，想要秀一把，没想到一招就把史莱姆秒了。程一瞬间有点懵，难道自己是天生的怪物克星？沙利基眼尖，看到史莱姆爆出的装备，程一捡起装备，竟是一双靴子和一张技能卡。程一把靴子给了沙利基，技能卡自动被吸收，程一因此升了级，得到了一件装备，还掉出5%的信封，里面是给程一的信。因为程一等级提升，装备也升级了，这是一件可以隐藏程一怪物实力的装备。信件随即自毁，程一气得不行，却对管理者无可奈何，只能继续带沙利基去新手村。到了新手村，通过检查，
程一和沙利基顺利进城。进城之前，守卫得知程一要去冒险者公会去注册，出于善意提醒程一别在这城里注册，让程一有点糊涂，不明白是怎么回事。但他不信邪，还是来到了冒险者公会。但看到公会里的情形，他就后悔了。但为时已晚，公会会长突然出现在他们后面，热情地做完了自我介绍，直接把程一和沙利基推进了公会。看到新面孔，抖音网红级小姐姐在前台，沙利基看了直呼可爱。程一也觉得不错，前台小姐姐详细介绍工会情况，猜到程一来工会是为了情报。程一确实想知道同学们的下落。程一犹豫的时候，沙利基轻拉了下他的衣角，他觉得可以考虑加入这个工会，因为这里的氛围和以前不一样，这里的人看起来都挺友好。程一宠溺地答应了他。填写完注册信息时，突然有个会员走了进来，得知程一是新人，准备为他举行一个欢迎仪式。程一没有拒绝，跟着他们走了出去。当他们打开欢迎仪式的帐篷，程一一看就喜欢上了，觉得程一长得还挺帅。程一感觉事情不妙，可是他们已经准备好了，还安慰程一说只是开始会烧痛。程一立刻感觉不对劲，挣脱他们的手，和他们展开一场追逐。好在程一已经不是新手，凭借身体的弹跳和速度甩开他们，回到了工会，安慰了一下心疼的沙利基。程一怒斥工会，会长说只是出于好意，所以没有阻止。程一感到有些无奈，还好最后逃脱了。前台小姐姐这时开口，新成员都要参加一个考试，目的是评估新成员能力，然后定级，方便安排未来的任务。考官至少要 B 级以上，工会里只有一位 B 级以上的冒险者，他是级冒险者白毛，他的名字叫托利亚。看到托利亚的美貌和身材，程一露出了痴迷的表情。沙利基有点吃醋，托利亚本来不想当考官，看到程一发呆的样子，沙利基火大了，直接把他拉到面前准备训他一顿。会长明白托利亚为啥不想当考官，赶紧出面保证，这样托利亚才勉强答应。然后他带着程一和沙利基去做3个杂活。在路上，程一发现托利亚笑起来真好看，沙利基在一旁帮腔，害得托利亚脸红了。不一会儿，他们就到了第一个任务的地方，任务是照顾一群小孩。沙利基一听，这活他可在行，毕竟他以前是猴王，现在变成了美少女，小孩子们看到他都挺开心的。接下来托利亚带着程一去做第2个任务，要拆除一个废弃的遗址。还没等托利亚动手，程一就往遗址中心走，随便一碰，整个遗址就塌了，程一也被埋了进去。托利亚顿时慌了，眼泪都快掉下来了，用力挖着废墟自责，自己就是灾星体质，接近他的人总会倒霉。就像之前好心帮个小孩，结果天上掉下块木头，这也是他开始不想接这任务的原因。他哭着后悔。这时程一的手从废墟里伸出来，他其实一点事都没有，就是吃了点土。托利亚虽然放心了，但还是训了程一顿，告诉他以后别乱来，这要是在打怪的时候可能会连累队友。看到托利亚这么担心自己，程一心里有点感动，托利亚只好脸红着跑开。他们继续去完成第3个任务。程一说要去遛狗，信心满满，觉得很简单，可一到真正执行时他就懵了，这根本不是普通的狗，明明是只野兽，不是他遛狗，是狗在遛他。托利亚在一旁观看，女主人察觉到托利亚的变化，还开玩笑说，是不是因为程一你才改变的呀？托利亚没直接回答，但随后的行为很坦率，完成了3个杂物任务。他们回到了工会，会长给了他们一笔奖金。托利亚向程一提出建议，如果还没找到住处的话，可以考虑去他那里住。前台小姐和会长都被托利亚这举动感动了，程一和沙利基都很高兴。程一的后宫第2成员到手了，完成了3个杂物任务，又多了一个美女伙伴。程一的后宫计划正式启动，而他的同学们还在用木剑练习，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接下来考核任务是户外冒险，托利亚作为监考官，他发布了考核任务，要求采集10株普通药草。程一觉得这任务太简单了，托利亚话还没说完，程一就抢先一步去找药草了。沙利基紧跟着他，托利亚只能苦笑。但程一找到的都是稀有草药，要么是魔力草，要么是解毒草，普通药草一个都没找到。本来想找人问问，结果无意中碰到了魔族，他们正在密谋什么大事。魔族以为程一只是个普通人，打算直接动手。程一看出情况不对，想走但解释不通。魔族小头目不高兴，于是召唤出了他的大块头。大块头也不说话，直接上来就挥棒。他们以为程一的被打成肉泥，没想到程一一只手就挡住了大块头的棒子，轻轻一捏棒子就碎了。不死心的程一还想问哪里能找到药草，可他们已经被程一的实力吓破了胆，转眼就溜之大吉。程一也是挺无奈的。很快到了截止时刻，沙利基按照考核要求成功采集了10株普通药草。程一找到的是稀有魔力菇和稀有解毒草，普通药草他只找到5株，还是托利亚提示后才采的，还差5株怎么办呢？程一一脸愁眉苦脸的看着托利亚，托利亚也是无奈，难道老娘看上你了？能拿出5株让程一作弊，完成了采集药草的任务。接下来就是击败10只史莱姆。
程一和沙利基表示没问题，毕竟他俩都不是普通人，一个已经进化成无敌怪兽，一个是从大猩猩进化来的，力量自然是保留了。见他们这么自信，托利亚也就放心了，就算有最坏的情况发生，自己这个A级冒险者也能保护他们。3只史莱姆突然出现，程一率先举起大宝剑就砍过去，没想到史莱姆突然消失，托利亚上前查看，原来这里有传送法阵。托利亚把安全放在第一位，想着先暂停考核，先回工会再说，结果自己一个不小心踩到了传送法阵，程一紧张起来，也跟着被传送走了。他们3人被传送到黑龙的老巢地下秘境，托利亚丢给程一块指南石，如果走散了可以用它指引方向，还有当旅途遇到生命危险时，石头会散发红光，还能及时发出求救信号。托利亚解释完指南石的功能后，就发出了前进的命令，结果他一迈步就触发了机关，3人瞬间都懵了。托利亚这命运真是够戏剧化的，一堵墙突然把他们隔离开了。程一试着用拳头砸墙，墙壁纹丝不动，拳头倒是肿得像个沙包。程一拿出指南石看方向，他们刚和托利亚分开，肯定是在墙的另一边。2人一时智商下线，居然想用指南石砸墙，这想法也太天真了，这石头怎么可能砸穿墙？2人脑筋显然转不过弯来，只好沿着墙找其他出路，结果在迷宫里走进了死胡同。程一度想放弃，沙利基却发现了新的线索，他们避开了所有陷阱，来到了一个小房间里，房间中间有个宝箱，程一随便扫了一眼，感觉里面有诡异，本能的就要撤退，谁知道宝箱突然活了，坚持要程一打开它。宝箱不断靠近程一，程一随手施了个小魔法，轻松把宝箱干掉，顺带还升了1级。宝箱变成了一堆木头，里面竟然有本书和1枚戒指，还有一张技能卡。那戒指是诅咒级的装备，竟能把戴上的人运气降低。程一抱怨这戒指根本没用。这时指南石突然亮起红光，回想起托利亚的话，这意味着托利亚可能有危险。2人立刻慌了，不知道该怎么办，决定还是沿原路返回，回到那堵隔离他们的墙前，结果还是没变化，还是动不了这堵墙。说来说去，程一这智商真是让人捉急，居然空手就去砸墙，那些魔法技能都白学了。程一运气爆棚，走哪儿都能碰到宝贝，可托利亚就没这么好运，他边打小怪边挂彩，还不小心闯进了黑龙巢穴。黑龙看有活石直接送上门，挺高兴的，就对托利亚开启了暴打模式。即便托利亚使出全力反击，还是被黑龙给压制了，根本没坚持几回合，黑龙完全没受伤，一下就没了玩的兴趣。正当他准备用终极一击时，程一突然冲了进来，用魏鹏挡下了黑龙的攻击。真的不得不说，这波英雄救美太帅了。原来程一心急火燎的赶来，气冲冲的一拳怒击，直接把那堵墙砸穿，不小心踩到了黑龙。关键时刻成功救出了托利亚，刚把托利亚救出来，黑龙醒了过来。程一拔出武器，放出狠话，敢伤我二老婆，留下命来吧。黑龙也不是省油的灯，嘴边的食物怎能让他逃走，一口火焰攻击程一，程一瞬间移动躲开，黑龙精准预判，直接在空中将程一击飞，再来一记重击，把程一撞到墙上，程一坠落受伤，这才意识到查看黑龙的等级，没想到对方竟然有5000级，是之前遇到的怪物的2倍。程一觉得这下子难缠了，黑龙已经在酝酿下一个大招。程一看着那巨大的火球，瞬间慌了神，这怎么打呀？好在大老婆莎莉亚智商在线，她提醒程一用当初和自己打的那招，程一这才恢复镇定，使出自己的红颜技能，一个大水柱天而降，直接浇灭黑龙怪的大火球。见大招被打散，黑龙怪彻底怒了，一个吐息再次攻向程一，见程一轻松躲过，黑龙怪双眼一红，直接将程一定在原地。原以为这是最后一招，没想到程一再次开，学会一个能抵抗威压的技能，直接冲破黑龙怪的红眼威压。黑龙怪有些吃惊，可惜已经晚了。程一攀起手中的剑，直冲黑龙怪，用出一个2刀流，直接将黑龙怪秒成宝箱，击杀黑龙怪。程一的等级再次得到提升，他再次感受到无敌是多么的寂寞，不管对方等级有多高，只要出手他都能秒就秒，然后打倒了黑龙怪。但出口还没找到，莎莉亚有些焦虑。程一恢复了智商，表示先翻包吧，或许能找到出口的信息。来到宝箱前面，程一收获黑龙怪身上的高级素材，还有一颗黑龙宝玉，吃下它能增强自己的能力以及魔法威力。程一二话不说，直接一口吞下，没想到味道还不错，还学会了一个空间技能，这下回去的方法不就有了？莎莉亚得知了很是开心，现在就剩下开箱了。宝箱里还有一样东西，一件是霸者长袍，可以防普通武器的攻击，正好补回先前坏掉的长袍。另一样是黑龙怪生前的遗留书籍，里面记录着黑龙怪的一生。原来他是个守护人类的黑龙神，但因为人类的贪婪，想用他的身体制作高级装备，开始策划暗杀黑龙神。魔王出手将黑龙救下，结果魔王被人类召唤的勇者击败，
黑龙神最后被封印在这座地下迷宫里。程一看完后流下了悔恨的泪水，难怪黑龙这么恨人类，自己居然误会了黑龙。莎莉亚安慰了程一一番，他好奇为什么这次没有副本管理者出现。程一正陷入沉思，突然一个小爆炸让他变成爆炸头，一封遗书飘落下来，原来是杨先生去享受生活了。他外出旅行只留下一封信，信的内容很简单，程一还没完成任务，任务内容并不是打败黑龙怪，而是让他回到魔王身边过安稳生活。程一觉得这任务难度太高了，只能无奈地接受现实，先离开这里再说。程一用空间技能成功离开迷宫，在回城的路上，托利亚醒来了，受伤的他不得不接受程一的公主抱，只能无奈地说声对不起。他的运气值负200万，身边的人都会遇到不幸。程一和莎莉亚说自己完全没事，完全没感觉到不幸。托利亚听后有些感动，回到工会，面对大家的情感表达，大家一直把他当作伙伴，从没嫌弃过他。托利亚再次感动地哭了，他不知道该怎么面对，直接从工会跑了出去。程一一头雾水，不知道自己哪里做错了。莎莉亚说追出去就好了。程一听了大老婆的建议，在追托利亚的路上问了原来的雇主，雇主说没看见托利亚，但他建议程一多陪陪托利亚。程一告辞离去，继续找托利亚，找来找去，他来到之前完成打杂任务的地方，托利亚就在那个角落。看那熟悉的建筑，程一多少有些开心，上前就从背后抱住托利亚，安慰着他抱了好久。托利亚有点害羞，程一享受这一刻。托利亚开口把他唤醒，程一这才想起之前的事，开箱得到的不幸戒指，他把戒指拿出来直接戴在托利亚手上，负的正。这样一来，托利亚的负200万运气就变正了，还给他起名叫幸福之戒。托利亚的倒霉体质终于解决，程一趁热打铁向托利亚表白，什么都愿意为了他的幸福。托利亚脸红的不行，不知所措的他只好推开程一，然后又跑了。程一又一次变成了直男，坐在原地发呆，回想自己刚才说的话，这不就是求婚吗？没想到自己一时冲动，竟然打动了这个少女的心。看来第2个后宫差不多稳了。另一方面，逃跑的托利亚回想起程一的话，心里泛起了恋爱的感觉，但他知道程一可能只是无意的，因为他已经有了一个美少女，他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只好暂时躲避。程一觉得托利亚有点奇怪，却没多想，此刻他只想找到一起穿越的同学，还想了解魔王和勇者之间的是非。从之前的副本故事来看，魔王似乎总是被误解的一方，他们似乎并没有做什么坏事。在会长的提示下，他决定去图书馆了解这个世界。可他没想到的是，他只是想了解一下这个世界，想随便翻翻书，结果技能全都学会了，根本停不下来啊！躺着都有技能冲进大脑，甚至学会了创造魔法的技能。程一有点无奈，他不想变成什么怪物，这是不是有点凡尔赛？走在街上，他打算找点吃的。街头一个木耳娘引起了他的注意。穿越前他是个宅男，木耳娘立刻吸引了他。程一看到他在卖东西，就上前捧场，买了一幅没人问津的美少女背影画。木耳娘有点惊讶，但看顾客高兴也就没多说。程一被食物的香味吸引，顺着香味来到了一家餐馆。刚想进去，程一想起刚到工会的那些奇怪事，心里觉得可能会遇到奇怪的人，但肚子饿得叫，还是忍不住进了餐馆。餐馆里并没有什么奇怪的事，反而很安静，只有一个顾客。这位顾客不是普通人，正是这个国家的国王。国王觉得程一很有意思，招呼他坐下，因为这里的饭菜太美味。程一吃得跟狼似的，吃完后见店主和旁边的男人都很友好，程一便自我介绍了一番，还聊起这些天的经历，顺便提到了托利亚的事。男人和店主告诉他，把戒指戴在托利亚的无名指上，就意味着求婚了。程一这才明白自己无意中做了什么，难怪托利亚这些天躲着他。店主看出程一有点困惑，建议程一要接受这个现实，要诚实的道歉和解释。国王补充了一句，要是没得到托利亚的原谅，据这里的法律，程一这种行为是要受罚的，程一可能真的会被处刑。吓得不轻，马上冲出门找托利亚道歉。托利亚这时正回想着和程一的每一次相处，他觉得程一只是当他是朋友，他们之间可能没那种意思，但他已经默默喜欢上程一了。他正纠结该怎么和程一相处，这时候人生导师出现了，之前的女老板。他一眼就看出托利亚的心事，听完托利亚的经历，直说托利亚这是恋爱了，而且是第一次恋爱，鼓励他要面对自己的心情，喜欢了就去追。在贵妇的鼓励下，托利亚决定不再隐藏自己的感情，他希望程一也有同样的感觉。看到托利亚这么开心，贵妇也很开心，说会支持他。程一离开餐馆，思考了店主的话，他内心也很纠结，不确定自己是否也喜欢托利亚，但他已经有莎莉姬了，他不想对不起莎莉姬。不知不觉走到了家门口，想着好久没见莎莉姬了，先回家看看莎莉姬，想清楚了再说，明天再去找托利亚道歉。正想开门，托利亚突然出现叫住了他。托利亚上前就吻了他，吻完后直接表白。他知道程一也有莎莉姬，但他还是不想离开他。看着泪流满面的托利亚，程一想起温柔的莎莉姬，还记得国王的话，觉得应该真心对待他们。
就在程一决定的一刻，不知是想选一个还是2个，或者是都要。此时沙利基出现了，程一有种被抓现行的尴尬，想要澄清一下，没想到沙利基直接帮程一回答了。香的程一接受了托利亚，亚说自己也挺喜欢托利亚的，当一个姐妹也挺好。程一听后感动的哭了，只夸沙利基真是大方。而沙利基的想法是动物本能，强大的雄性自然会吸引雌性。听完他这番话，托利亚2人感觉有点不对，但现在也不想多想了。既然大老婆都同意了，程一就可以名正言顺开后宫了。这就是程一的逆天运气，躺着也能开后宫。这一天，程一从会长那里了解到，马是冒险者的必备。什么马是冒险者最信赖的伙伴，还有马的各种作用。会长推荐了一家马店给程一，程一一头雾水，但还是决定去看看。拿着会长给的地址找到了马店，进去就告诉老板自己的需求。老板以为他是来参赛的，就开始介绍王兜杯的详情。王兜杯其实是赛马，参赛者用自己的马围绕王兜城墙赛一圈，比赛中可以使用武器干扰对手，没有什么禁忌，赢了还有丰厚的奖品。程一对这个完全没兴趣，他只是想买匹马而已。老板介绍了一种叫马鹿的马，程一觉得这马看着不太靠谱。老板开始吹嘘，宣称他的马力是普通马的几倍，形容他是马中的赤兔，一边拍马鹿一边得意的笑。没想到下一秒就出事了，马鹿突然当场挂了。原因是这种马太笨，它们承受不了任何惊吓，甚至会忘了呼吸，或者从小台子跌下来，这些都能致它们死亡。老板的忽悠彻底失败了。接着一针又推荐了另一匹马，那马别说靠近，程一一看就傻眼了，这不就是野马吗？还没说完，那老板刚走过去就被那马给踩了一脚，差点没直接挂掉。程一看得目瞪口呆，忽然间他能懂马语了，原来马在那诉苦，马还踩着老板，心里还挺不爽的，只让自己心仪的人碰。程一摸摸鼻子，感觉这马脾气够呛，马看出程一能理解，就让他过来。程一不是吓大的，走过去和马打招呼，马来了个旋踢，程一还没缓过劲儿，马又是一脚，程一直接接住，又把马甩上天，空中秀了一圈。马一看稳输了，求程一别再折腾。马服了程一的厉害，心服口服，非让程一做主人，转变得挺快的。程一就收了这马，带着马逛大街，马一路上吃个不停，真是个吃货。感激程一，决定跟着程一。2人吃遍街头美食，又碰到卖画的瘦耳娘，旁边还有个男的，正劝他参加画展。瘦耳娘没啥自信，所以有点犹豫。程一想给他鼓劲，打算参加王兜杯，不管多危险，不管能不能赢，他都敢挑战。木耳娘有点感动，身边的黄毛也激动起来。王兜杯的第5名奖品是一条超级美味的大鱼，吃货子一听这个就坐不住了，求程一带着他去比赛。程一也没反对。比赛正式开始，现场欢呼声一片，程一的后宫也在观众席给他加油。主持人开始介绍奖品，第2名是剑圣女武神的写真，冠军奖是和剑圣女武神的1日游。现场的绅士们都欢呼起来，程一和吃货子当场石化，这奖品也太诱人了，但他们对这些奖品没兴趣，决定只为第5名的大鱼而战。主持人介绍完比赛流程，随即宣布比赛开始。参赛者纷纷冲刺，只有被忽悠买了马鹿的还在原地。他们没想到马鹿因为一开始的炮声吓死了，当场倒下，失去资格。其他人还在冲刺，我们的程一还悠哉悠哉。程一问吃货子怎么回事，吃货子因为期待大鱼，早上特意没吃东西，现在撑不住了，一点力气都没有。程一有些无奈，只能在储物空间找吃的，最后找到了净化果实。管不了那么多了，先让吃货子填填肚子，这样才能继续比赛。另一边，比赛没限制相互攻击，有人开始拿武器对付竞争者，甚至有人直接召唤出一群 B 级魔兽，还有一头级魔兽地狼，把主持人和参赛者都吓坏了。看到后面的人被魔兽堵住了，主持人正要宣布比赛结束，吃了净化果实的吃货子突然力大无穷，力量无处发泄，就这样冲到了前面。程一和小莫尔直接冲了过来，根本没办法停止。现场的气氛又被点燃了，大家都在欢呼给他们加油，他们也没有让大家失望。小莫尔全身都是力气，一旦爆发就没法控制，小莫尔自己也控制不住了。面对那些可怕的地狼，小莫尔直接一个大跳，把 B 级魔兽全都震飞了， A 级的地狼也被一蹄子踢倒。小莫尔落地后吐了一句狠话，瞬间让其他人都怂了，连召唤魔兽的选手也不敢往前冲了，他们当场选择放弃。主持人都觉得没必要继续比赛，程一早就跑到前面去了，他们完全忘了最初的目标，意外的就拿了冠军，大家都在为他们欢呼。瘦耳娘也感受到了激动，小莫尔回到家就哭了，因为他只想要那第5名的美食，没想到不小心就赢了冠军。程一还想安慰他，谁知道小莫尔消化完果实，竟然发生了进化，又是那熟悉的场景，白光慢慢消散，变成了一个美少女。程一的后宫又增加了1员，程一幸福的流了鼻血。小莫尔的变化也太突然了，其中一个老婆是从大猩猩进化来的，他接受的很快，另一个老婆是从人类进化的，他根本不信这套，不信小莫尔能变美少女。
这话音刚落，萨利基给他现场演示了一番，差点让他惊掉下巴。他缓过劲来才勉强接受。新美少女叫露露妮，托利亚立刻带她去买新衣服。穿上新衣服后，真的非常合身。成衣的后宫全都是美女，风格百花齐放。莎莉亚和露露妮真是美呆了。成衣觉得托利亚的品味真不错，正在互相夸奖和感谢的时候，大门突然被雨姑妹子一脚踹开。他们俩都是剑圣和女武神的徒弟，进门后做了个自我介绍，确认成衣是他们要找的人之后，立刻把成衣给绑了起来。他是奉命来押送成衣的。成衣一头雾水，不知道自己究竟做错了啥，可对方根本不给他解释的机会。就这样，成衣被带走了。同时，魔族正在开董事会，魔王居然是个萝莉，他宣布了与人类结盟的决定。在场的魔族都大吃一惊，他觉得与其无休止的复仇，不如和人类和平相处，这样大家都能过得幸福。旁边的副董马上坐不住了，他根本不信任人类。子发解魔又带来了另一个消息，前几天他召唤黑龙大人的时候，发现黑龙大人竟然被人类强者打败。黑龙大人还说自己输得心服口服，他已经放下了仇恨，不再痛恨人类了。魔王力身边的副董不信，觉得成衣肯定用了什么卑鄙手段。魔王力站起来一锤定音，再打下去没啥意义，想过好日子只能结盟。面对副董的无理取闹，他用自己的人头做保证，在场的魔族都表示同意。副董被打脸，只能愤愤离场，回到自己的办公室。他不甘心自己多年的计划失败，于是派人去暗杀人类国王。这时，王都的某训练基地，和成衣一起被召唤的同学们还在玩着比谁杀小怪多的游戏，看看谁刷的小怪最多。女会长直接给了他们一个巴掌，表示自己才不玩那种无聊的东西。那找事的男同学只能咬牙切齿，转身就走。比起他们，我们的成衣已经站在人生巅峰，不仅能开挂打败黑龙这种 BOSS， 还开了3个后宫。他们还在刷小怪的途中，成衣已经在开后宫的路上了。虽然是被绑走，但成衣也没放弃，他就想弄清楚自己究竟犯了什么错。绿毛妹子问他是不是王都比武的冠军，成衣是。橙毛妹子开口说那就对了，他获得了和剑圣女武神共度一天的权利。成衣气得浑身发抖，既然是来颁发奖品的，为什么要绑自己的手？见成衣这样，绿毛妹子就把他的手解开了。到了目的地，一个自带特效的蓝毛妹子正被10个妹子围着。成衣看呆了，橙毛妹子打了成衣一下，蓝毛妹子就是他们的师长泪叶斯大人，他可厉害了，别看10个人围攻，他可以瞬间解决掉他们。事实也正是这样，10个妹子手持木剑冲上来，泪叶斯随手一剑，10个妹子纷纷倒下。成衣再次看呆了，这也太快了吧！泪叶斯训斥完，直接走到成衣面前，向旁边的橙毛妹子确认成衣的身份。泪叶斯转头向成衣做了自我介绍，成衣友好的伸出手，泪叶斯伸出他的木剑，成衣有些尴尬的握住木剑，没想到泪叶斯突然要他上场。成衣表示自己想回家，泪叶斯完全不理会，转身走向训练场中央，让成衣出招。见成衣还在犹豫，泪叶斯说这是木剑，不会伤到人。成衣还没准备好，泪叶斯已经冲他攻过来了，成衣只能硬着头皮接招，一连躲过了10招，没想到成衣竟然能躲过泪叶斯的猛攻。泪叶斯看成衣的表现，也觉得意外，觉得对方挺强的，他就用出自己最强的招式了。此时成衣其实还想回家，系统看不下去了，直接给成衣开了挂，给他开启了世界眼技能，还加了个反射防御技能。这俩新技能一用，成衣轻松闪过泪叶斯的绝招，几乎是条件反射，直接把他的木剑打飞。一个冲刺，成衣的木剑直指泪叶斯喉咙，成衣赢了。围观的人都惊呆了，连成衣自己都觉得难以置信。橙毛妹子也是一脸懵，成衣自己也搞不懂怎么就赢了。泪叶斯一脸真诚地走到成衣面前，当场认输，催促成衣赶紧收他为徒。他请求拜成衣为师，成衣一时还反应不过来。绿毛妹子拉着成衣，希望他能再解释一下。两人走进了旁边的房间，绿毛妹子开门见山表示自己也想感谢成衣，他们的师长泪叶斯是剑术天才，不懂魔法，但剑术看一遍就会。成衣觉得这真是天赋异禀，绿毛妹子想要继续学习。泪叶斯带着特效走了进来，他为之前的突然攻击向成衣道歉，同时也感谢成衣帮了大忙。成衣不明白他的意思，泪叶斯解释说，他虽然天赋高，即使成年人也不是他对手。少年出道即成名，这让他成了众人的偶像，但背后他感到非常孤单，周围除了狂热粉丝还是狂热粉丝，几乎没什么知心朋友。现在败给了成衣，他找到了新的目标，就是拜成衣为师，所以他向成衣表达了感谢，然后请求成衣收他为徒。成衣自己也觉得没啥可教的，系统却很贴心，直接给他加了个指导技能。成衣还是想拒绝，泪叶斯见状就上前一步，门外突然传来一阵呼喊，国王被刺杀了。泪叶斯立刻带人去查看，转头对成衣说不要掺和，他不想成衣这个外人被卷入。真好笑，刚才还想让成衣收他，现在就变成外人了。成衣表面上答应了，但实际上还是跟着泪叶斯。他直接启动了刚学会的世界眼，
透视整个皇宫，程一锁定了目标，意外的发现刺客竟然往他这边逃，于是他就在原地等待。这期间，世界眼把刺客的信息全扫描了出来，对方竟是个小女孩，年仅3岁，而且还是被人用主仆契约控制的奴隶。程一对此感到震惊，小女孩已经到了他面前，见程一发现他是刺客，小女孩立刻展现了职业素养，准备干掉程一。但经历种种的程一根本不担心，空手接飞镖对他来说小菜一碟。程一本来想跟小女孩谈谈人生，话还没说出口，刚学的反射防御技能就触发了，程一条件反射般扔回了手中的飞镖，口中还不忘提醒小女孩要小心。幸好飞镖没有伤到小女孩，事情就这样告一段落，只是把她固定在墙上。程一这才终于松口气。程一还打算和她聊聊人生，可小丽觉得这像是在羞辱她，气鼓鼓地摘下墙上的装备，然后冲程一发起攻击。小丽动作真快，但程一开启了加速，速度更快，在躲避攻击的同时，瞬间移动到小丽背后，转头审视小丽。程一不明白为什么刺客会是个这么小的女孩，正想抱起她了解情况时，泪叶丝带队赶到现场，发现刺客竟然是被程一抓的小丽，大家都觉得不可思议，程一自己也觉得难以置信，但他确实是刺客。泪叶丝得到程一的肯定答复，马上安排程毛妹子来审讯。看程毛妹子摩拳擦掌的样子，程一在想真的能交给他吗？程毛妹子说。程一回想刚加入工会的情景，心里有些感慨，但还没来得及多想，就听说国王陷入昏迷。泪叶丝说是因为国王中了小丽的短刀，短刀上还涂有沉睡咒语，被刺中的人就再也醒不过来。看着泪叶丝心痛的样子，程一也感到很无奈。他现在掌握的技能里并没有能解除咒语的技能，但他还是想去看看，或许能有所发现。在妹子们的引领下，他来到了国王的卧室，没想到的是，国王竟然是他在餐馆遇到的那位老头。程一有点惊讶，而国王老头很痛苦。见到程一手中的咒力，程一感到很为难，因为他目前没有解救的方法。这时候魔法团长赶来，他是泪叶丝的哥哥。在泪叶丝的介绍下，两人简单熟络了一下。魔法团长说自己的恢复魔法只能治标，只能让国王手臂的伤口好起来，然后没来由的求程一帮忙。程一被他们一低头就有点懵了，有点手忙脚乱的，没办法只好自己上了，只能硬着头皮干了，反正自己有后手。于是程一开始给国王治疗，他其实没学过治疗魔法，但已经吹牛了，不能什么都不做，就装模作样的治疗国王。不懂治疗魔法的他，只能默念快好起来，结果不小心竟然说出声了。围观的人尴尬的看着他，程一这才反应过来。就在他准备尴尬死的时候，贴心的快好起来的魔法，程一自己都被吓到了。国王就这样真的好了？果然程一有后手，有备而来。刺客遇到程一也没机会逃，任务也黄了。国王醒来后知道是程一救了他，立刻想奖励程一，只要程一提出来的他都答应。程一不好意思想拒绝国王，泪叶丝在旁边夸得不行。程一不仅救了国王一命，还救了整个国家。程一没再拒绝，但他提了个要求，想当妹子的老师，果然是绅士。泪叶丝也感慨地夸他，不愧是他看好的男人。国王和程一一样绅士，说自己有个梦想，想让澡堂遍布全球，没有争斗，没有种族区分。为了这个梦想，已经和魔族达成了盟约，大家都能坦诚相见了。就在男生和国王坦诚相见的时候，男生的后宫们也在坦诚相见。托利亚有点心动，问男生会不会再带回一个雨布老婆。莎莉亚说她相信男生，也不介意程一开后宫。托利亚说她控制不住嫉妒，开始幻想男生和其他妹子的场面，连工会会长都被他想象出来，想到自己都害怕了。同时，和程一关系好的三顾同学被孤立，罪魁祸首是对面三人，他们在炫耀，说自己的手环多强大，能快速学会各种魔法，说早晚会超过他，要把他们踩下去。面对三人的嘲讽，学生会女会长直接无视他们离开。嘲讽三人小组得意，不知道自己的所谓强大手环其实是另一个国家的国王为他们定制的奴役手环。他一心要消灭黑族，在得知另一国和魔族结盟后，说自己早有准备，还说自己的计划万无一失。但他派去的人像是被程一抓住的小丽，如果是他，正所谓有程一在手，天下我有，有程一的一方都是最终的胜利方。另一边，托利亚担心程一在外沾花惹草，直接来皇宫找程一，还把借口推到沙利基身上，搞得沙利基一头雾水。事实正如托利亚所料，一天没见，程一就勾搭上了泪叶丝。看着漂亮的泪叶丝奔来，还有后面雨布姐妹为泪叶丝欢呼，托利亚怒了，上去就质问程一。程一赶紧解释泪叶丝的身份，泪叶丝也开口了，自己已经拜程一为师，向他们问好。后宫们一个接一个的开始自我介绍，这些个美女老婆，蓝毛小哥看得除了羡慕还是羡慕。唯一亮点是程一不仅随性开后宫，见一个美女就收一个，小丽估计也跑不了。程一通过单面镜正在看一场严酷的审问，审问的是只有岁的小丽，双眼被蒙上，嘴巴也被堵上了。审问者是一个橙毛妹子，先用鞭子开始，
看到小丽不肯招供，他一拍桌子，决定给小丽来个大招，这让程一都好奇他要干什么了。橙毛妹子端出一个大碗，打开盖子竟是猪排饭。小丽闻着香味直咽口水。橙毛妹子解释，瞧着满满的肉汁炸猪排，然后把炸猪排放到小丽鼻前，接着自己开始吃。这种只能闻不能吃的煎熬让小丽难受极了。程一看不下去，直接闯了进来。你这是魔鬼吧？泪叶丝也上来训斥，甚至警告橙毛妹子说今晚她不准吃饭。橙毛妹子直接傻眼，好家伙，审问着自己的晚饭都搭进去了。如果是一个大汉，你觉得程一还会插手吗？他俩随后解开了小丽，还给她准备了一份蛋包饭。小丽看着这美食，一脸不可置信，这待遇也太好了吧。橙毛妹子变成了罪人，只能跪在一旁看着她吃。很快小丽就把饭吃得一干二净。泪叶丝这时才注意到小丽脖子上的奴隶项圈，小丽肯定是被逼迫的，来刺杀国王的。为了证明项圈不能被拆除，小丽试着触碰项圈，一碰到就被电得全身抖动。这项圈的电力真够呛，这项圈的威力真是厉害。程一内心疑惑，谁会做出这么残忍的事？同时，敌国国王得知小丽刺杀未遂，为了不暴露身份，立即命令身边的巫师向小丽发送自毁的指令。另一边，本国最强的士兵也在质疑自己的人生，只因为自己像个提线木偶。从别人那里得知，要刺杀的不仅是国王，还要毁灭整个国家。原因很简单，就是为了复仇。他的好友并没有做错什么，只是个普通人，却被这个国家的士兵无情杀害，只因他属于魔族。国王命令清除所有魔族，士兵们对待魔族毫不手软，屠杀后还露出得意的笑容。男人远远看着这一切，他的朋友临死前还提醒他要快逃，他只能等士兵离开后抱起朋友的尸体，发出愤怒的吼声。回忆至此结束。男人嘲讽最强士兵只是帝国的傀儡，身为最强士，也号称王剑的独眼，自然不接受这种说法，再次召唤出宝剑。他只想守护这个国家。这话说完就开始备战，射手的攻击又狠又藏着诡计，紧接着是满天的箭雨，逼得独眼只能防守。不过有王剑在手，满天箭雨很快就被破解，射手无奈只能选择撤退，走前留下一句话，希望下次见面时他能摆脱傀儡的命运。独眼因这几个字深陷自我怀疑，只能通过训练来发泄。再来看看程一的情况，想起了那次解救国王的场景，自己没有学过怎么解开奴役项圈的魔法，但他可以尝试开创啊，想象出来再创造一个不就好了。于是他开始发挥想象，想到要解除奴役，就想起了历史上的某位总统，身后突然浮现出那位总统的形象，连程一自己都吓了一跳，还以为自己创造的魔法失败了，没想到身后的总统突然说了一句解放。程一体内同时响起了创造成功的提示声，再次让他吓了一跳，这也太随意了吧。就这样，小丽脖子上的项圈裂开了，小丽一脸不可置信，程一终于让她自由了。小丽感动地哭了出来。橙毛妹子抓住机会吐槽程一真任性，话说的太随便了吧，把人家小姑娘都弄哭了。看着程一怎么安慰都不起作用，莎莉基跑过去抱住小丽。托利亚表示能理解小丽的感受，韩犯人露露妮表示不太懂，但还是对小丽表示祝贺。小丽在喜悦中慢慢平静下来，开始讲述自己的经历。她的名字叫欧丽加，她是一个猫形熊的兽人，他们一族被敌国囚禁，年老的兽人被直接处死，他的母亲就是其中之一。年轻的兽人要经受严酷的训练，最后存活下来的都成了暗杀者。在执行任务中，他学会了各种技巧。自从被套上奴役项圈后，双手沾满了无数人的鲜血，变得无法自拔。程一伸手握住他的手，一点也不觉得他手上有血迹。错的不是他，是那个国家，他可以重新开始生活。欧丽加再次被感动得哭了，有些不敢相信这一切。程一告诉欧丽加，他可以把他当成哥哥。莎莉再次给予支持，直接邀请欧丽加加入他们。欧丽加被这份诚意感动了，但他还是拒绝了，觉得自己是个叛徒，要是程一收留他，可能会被那些黑暗的帝国追杀。程一坚定地说会保护他，因为自己的实力很强。然后站起来询问4位老婆的意见。泪叶丝表示他没什么意见，以及那位被暗杀的国王也不忍心见这个小丽就这么无助，所以程一收留欧丽加完全没问题。程一就这样成功收留了兽儿小丽，后宫人数又增加了1位。之后的日子里，程一没闲着，虽然力量大，但控制还不稳定，所以他一直在练习，直到今天，他终于能勉强控制住自己的力量了。泪叶丝带着特效走向程一，因为最近魔物活动频繁，但单凭另一位黑暗士兵的力量难以抗衡，所以他要带队去前线支援。临走前，他将保护国王的重任交给了程一，程一只好接下这个重任，但知道泪叶丝要去很久，他就开始后悔了，将很久看不到4位老婆，还得守着这个国家，后宫的美好时光全被占用了。在这背后，人类和魔族中都出现了叛徒，他们正酝酿一场大规模的战斗。1周过去了，程一还在学如何控制力量，看他的表情，今天的训练效果似乎不错，开始自我感觉良好。蓝毛小子越看越觉得
他越发感觉自己像个怪物。话音刚落，体内又传来学会新技能的提示声。程一掌握了一个名为无限地的技能，又是一个厉害的技能。看这开局，自己还是没怎么控制好力量。就在他因为越来越像怪物而感到失落时，会长和前台小姐姐来找他，给他介绍了新朋友。老头是王国里最厉害的魔法师。蓝毛小子见到他像见到偶像一样。程一有点懵，对这个老头特别好奇。这老头可了不得了，不仅是最强魔法师，还是国王的老师。国王见到他都要站起来迎接，还给他让座。他还有一个身份，是魔法大学的校长，这也是他这次来王营的原因，是被国家召唤过来的勇者。刚进魔法大学就闹出事来，这些勇者正是程一的同学，和程一关系不错的女会长，经常遭到排挤和不公正对待。这是程一第一次听到同学们的消息。正在他沉思时，城墙的士兵传来紧急消息，附近森林中出现了大量魔物，正向王都方向前进，数量大约有5000左右，全是首领级。国王听到这消息有点慌，老头让他冷静一些。王都不是还有女武神小穗守着吗？国王尴尬了一下，女武神小穗1周前已经去境外支援了，正在边境和魔物对峙。边境的魔物数量，即使有类叶斯带队支援，还是挺棘手的。他正忙着和魔物战斗，同时也听说了大批魔物攻向王都的消息。这正是魔族叛徒的调虎离山计，在边境制造麻烦，让小穗忙不过来，引出王都的女武神小穗去支援，这样就把王国最强的羽之小穗牵制在边境。他不知道被迫杀了多少魔物，然后才能进攻王都，是无懈可击的策略。接下来看程一他们怎么守城了。托利亚说这是他这么多年来第一次见到这么多的魔物，而且都是首领级的，杀力机不同。身为大猩猩进化过来的他有点兴奋，都迫不及待想试试了。看得程一都有点怕心里，这位美丽的老婆如果变成大猩猩可能会有点吓人，看起来确实有点刺眼。3号老婆露露妮一脸幽怨，把程一吓了一跳，他自己也很害怕。程一感觉挺尴尬，只好慢慢安慰他。但他没想到的是，露露妮害怕的原因竟是王都如果被攻破，他就没东西吃了，让程一都有点哭笑不得。新来的小丽则不同，他对程一的唯一请求就是战斗结束后让程一摸摸他的头。程一觉得这个请求简单就答应了，毕竟他还是个孩子，只要给他点鼓励就好。魔物临近，战斗即将开始。不正经的会长带着一群不正经的成员冲到最前线，程一的后宫团也紧随其后。看到那么多妹子都参战了，程一也想下去战斗，被老头拉了回来，让他先在这吃瓜看戏。表演确实精彩，没让程一失望。第1号选手是会长，动动肌肉就能轻松秒掉 S 级魔物。第2号选手是抖 M 小姐姐，长鞭一挥把小魔物秒成灰烬，小姐姐显得很享受。程一在城墙上观战，看得脸都红了。第3号选手是奶瓶小胖哥，他的攻击略显笨拙，扔出去的奶瓶变成了手榴弹。第4号选手是陆狂，一脱外套，子弹如雨下，直接炸毁下方的魔物。第5号选手是3个娘气的小哥，三人同时使出最强右手，竟是一招致命，把一片魔物瞬间化成灰烬。程一看得目瞪口呆，这真是一群怪胎，他们的战斗方式各不相同，但还是有些正常的选手。比如这个士兵领袖战斗方式很正规，还有这个原来是餐馆老板的隐藏高手，真实身份是国王手下的暗杀者。这瓜吃的程一也是挺怀疑的，看着号称最强魔法师的老头在旁边打瞌睡，程一都无力吐槽了。后宫妹子们的表现也让程一挺满意的，本来以为莎莉会变回大猩猩的本体上场，没想到他还能部分变形，只变一只手臂也能行，这拳头就能锤爆一只魔物。2号老婆托利亚越打越自信，冰系魔法用的出神入化，就连打瞌睡的老头都突然被他惊醒。露露妮为了保卫美食儿，欧丽加为了程一的摸头杀儿，他已经砍了300只魔物了。程一看了都觉得有点可怕，只能感叹不愧是暗杀者。看完这场表演，老头说自己睡多了，先来个清场吧，随便施展几个魔法就清理一大片魔物。程一看了直呼怪物。就在程一以为自己不用上场的时候，广播传来紧急消息，又有一大批魔物正在靠近，数量是原先的2倍，都是高级首领级的。人们露出惊慌的表情，最强的老头也拿他们没办法。冲在前面的人纷纷觉得有点吃力，就继续在城墙上看戏。吃瓜的程一心里有点慌，看着后宫们被围，程一只能想办法了。如果能创造个大范围魔法就好了，但是下面还有自己人，不能乱来。就在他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的时候，不知道他从哪儿看到了什么，突然就有了灵感。接着他开始发挥想象，不一会儿，身后的神像动了。程一抬头对着天空喊出4个字：正义审判。大家都看呆了，结果一点反应也没有。程一瞬间觉得尴尬，突然感觉好丢人，搞这么大动静，结果1毛也没动。就在程一以为没成功的时候，身后的神像突然动了起来，剑在手，一束束光柱从天而降，魔物们被光柱瞬间清扫。这时程一体内传来了创造成功的声音，这就是随手施展的威力。程一自己还懵着呢，那些城下的魔物全都被他的魔法消灭掉了。
而且精准打击不伤友军，只有莎莉和托利亚没有受到影响，其他的友军全都安全无恙。程一看到这魔法的说明后，明白自己就是这么厉害，只能默默说声对不起。魔物清理完毕，紧接着就是升级的声音。程一体内传来升级的提示，还学到了不少新技能。他又摆出一副无所畏惧的样子，觉得自己变成了一个怪物。国王都觉得他厉害的不像话，确认他没事后就匆匆离开。后宫的姑娘们都跑来找程一，确认是他施展的魔法后，个个都对他刮目相看。程一都有点不好意思了。欧丽佳还跑来要奖励，看着这温馨的一幕，旁边的老头都有点羡慕。程一也摸了摸自己的头，见程一有点尴尬，老头就不再开玩笑，直言自己见识到程一的强大，知道程一的魔法已超越自己，他想邀请程一去他的魔法学院当老师。程一一脸懵，但是拒绝不了，只能说现在还没法给答案，他还有任务在身，要守护王都，所以不能离开去当老师，自己也不想放弃后宫生活。老头理解程一的难处，既然有任务，就等任务完成之后再说，等雷叶斯回来再考虑当老师，至于后宫生活，那些都是小事。老头甚至提议让莎莉姬来学院当学生，二老婆托利亚当教导主任，三老婆教武术，小丽做程一的小秘书，一切都安排妥当。按照老头的计划，程一也就没拒绝，征得后宫同意后就答应了。接下来就等雷叶斯回来，然后就能在校园里过后宫生活。在等待期间，程一先陪三老婆露露妮吃韩餐，然后陪二老婆托利亚逛街约会，第3天带大老婆和欧丽佳出去玩，真像一家3口，感觉幸福美满。在草坪上，程一向莎莉亚表白，当着小孩子面前撒狗粮，就这样没再继续。之后，程一带着后宫去看画展，受程一鼓励的寿儿娘画了一幅程一赢得王都杯的画，最后赢得了大赛冠军。寿儿小丽因此成为画书大师，去绘书学院深造。寿儿娘感谢程一，约好下次见面时再为程一画像，告别寿儿小丽。泪叶斯安全回到王都，程一见到泪叶斯平安无事，把守卫王都的任务交给他，同时告诉他自己即将去教书。另一方面，魔族叛徒的计划失败了，却仍不死心，在魔神的诱惑下，仍在暗中策划复活魔神，想借此打败人类。与程一起的同学们在魔法大学里继续他们的学习。这一天，排在前面的女会长走着，碰到一个找人的女同学，因为程一曾帮过她，所以她一直在找程一，担心程一出了什么事。他们不知道，曾被欺负的程一现在已经站在人生顶峰，正在告别，带着后宫去魔法大学，很快以老师身份和他们见面。随着马车越走越远，心里有点不舍，但程一还是振作起来，准备迎接新的生活。正当这时，马车突然一阵晃动，程一探出头去，看到一个超人装扮的怪人飞过来，对方自称是正义的英雄。这种屌丝装扮和介绍方式，真让人觉得像变态熊。程一不禁感叹，这世界真是奇妙无比，不仅能随便开后宫，连遇到的人都是个个奇葩无比。等程一和老同学见面，又会有什么奇妙的场面呢？程一会在大学里继续开后宫吗？这些都得等下一季揭